工人手拿棍子，用力抽打眼前的袋子，大量的水就从里面流了出来。这个袋子叫做土工脱水袋，其目的是排出污水，保留有用的泥土。首先利用管道将淤泥灌入土工脱水袋中，这种袋子由透水性纤维制成，它就像是一个过滤器，利用静态重力让水慢慢渗透出来。必要情况下，工人还会利用工具或直接站上去挤压袋子中的水流出，最终剩下留在里面的就是固化后的泥土，可以轻松运输和使用。这种方法应用在湖泊和河流中，能够有效建立堤坝，把河里的淤泥给吸上来，让水流出后，剩下的泥土就可变成防洪屏障。